皇上闭天了！殿下，前朝皇后应斩草除根。皇兄已经死了，他是朕。今日得偿所愿，月儿何不以皇兄之血为墓，金砖为绢，武墨成化，为本王庆贺。弑君篡位，天理不容，何来如愿？不要！你若不从，朕就叫皇兄碎10万段。一场春秋，生生灭灭。臣妾定会为你报仇，为大燕惩奸除恶。苍穹不老，就做你我的见证。与君共建星辰，前路漫漫，山水在一程，树下柔肠的主子，您临近生产，人如此怎能受得住？若不是叶王不顾兄弟情义，刺杀先皇，主子贵为皇后，怎会受这般苦？如今叶王已登基，容不得你这般快言快语。根系深藏，花开才盛，锋芒初始，血债血偿。皇后娘娘、丽贵妃娘娘、纯妃娘娘驾到！真是碍眼。新皇登基，全仰仗皇后母族灵官萧家和丽贵妃的父亲裴将军。可纯妃娘娘才是宫中唯一诞下皇子之人。你需时刻谨记，你只是一名前朝遗妇。皇上出征前，要你每日跪足6个时辰，为大军祈福。接着跪吧。恭送皇后娘娘。弑君篡位，谋害忠良，我会让你们罪孽尽偿，还大燕一个清平。纯妃娘娘，皇上在灵官新得了东夷血玉牌，
特赐予娘娘。皇上已然大胜，即将回朝。这是哪家的女儿？拿去吧，避避寒。主子，你怎么了？主子，你流血了！快去拿剪刀！剪刀，剪刀呢？不用慌，生产本就应在这2日。主子，你忍着点。烧些热水，女人将那些止血药也煎了。好。贵妃娘娘，启祥殿今日的药渣中多了丹参、川芎、赤芍3。丹参、川芎、赤芍，这些可都是女子产后止血之物。江清月怀孕生产，好啊！江清月居然连本宫都能瞒得滴水不漏。三皇驾崩仅半年有余，依时日算来，她产下的定是先皇遗父子。若先皇血脉存世，前朝余党必反，本宫定要将他斩草除根。去启祥殿。月儿，咱们的孩子叫沈知景。阿言，咱们的景儿是个小皇子。娘娘，丽贵妃来了，她此时前来，莫非是知道了您生产之事？萧派2家势力正盛，在铲除新皇势力之前，绝不能走漏半点风声。姬远，将景儿抱去藏好。好。娘娘，既然丽贵妃如此迫不及待，便先从裴家开始。主子奉旨祈福，不得擅闯。皇上出征在外，本宫就是圣旨。今日本宫非要进去不可。不知丽贵妃来启祥殿所为何事？哼，听闻这启祥殿藏了先皇孽种，给本宫四处搜。先皇薨时半年有余，我竟不知这世上还有先皇已死。皇上出征在外，你处心积虑隐瞒身孕，以为河宫中人都耳聋目盲吗？我每日跪拜，为大军祈福，如何怀孕生产？
有没有先皇孽种，搜完便知。娘娘果然找到了这些药渣。哼，这些东西都是产后止血之物，你藏匿先皇疑似，其罪当诛。娘娘误会了，我新伤了手臂，用这些止血药材不足为奇。谁知你这伤是真是假？周嬷嬷，给本宫扒了她的衣服，好好查验。丽贵妃，我是前朝皇后，你如此公然折辱，皇上若问起来，恐对娘娘不利。放肆！皇上明日便回朝，事关先皇余孽，皇上绝不姑息。娘娘如若要查，便留嬷嬷一人查阅，否则恕不从命。周嬷嬷，去给本宫好好的查。是。奴婢曾在先皇御前当差，谢娘娘，是娘娘的长衣救了小女玉之性命。周嬷嬷，查得如何了？回娘娘的话，这位主子并无怀孕生产的痕迹。你若是敢有任何隐瞒，本宫立刻将你杖毙。奴婢不敢。贵妃娘娘，这衣柜里有动静。江清月，衣柜里面藏的是何物啊？不过只是些旧衣物。是吗？打开给本宫看看。这衣柜里积满了尘垢，怕是入不得娘娘的眼。哼，你果然将逆子藏在了衣柜里。娘娘还是不要打开，我会冲撞你。江清月，你阻拦搜查干什么？赶紧让开！好啊，江清月，竟敢故意搞鬼惊扰本宫！把那个畜生给本宫抓回来！是。雪儿是我在宫中唯一的陪伴，还望娘娘放过她。贵妃娘娘，奴婢将这畜生抓回来了。既然是你唯一的陪伴，那就将他乱棍打死，再扒了他的皮。惊扰了本宫，就得付出代价。楚婕妤，给本宫狠狠的打。是。本宫罚了，这前朝遗妇就交给皇上明日亲自处置。回宫。主子。景儿怎么样了？小皇子一点声响都没有，该不会……娘娘，莫非真的是咱们猜错了？休要被他三言两语所蒙蔽，盯紧他，但凡有异动，即刻来报。是。明日皇上回銮，本宫苦练多日的技艺，也该派上用场。晴儿，不要吓娘亲。小皇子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幸好那嬷嬷念主子恩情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丽贵妃搜查奇香殿，定有皇后默许。待皇上明日回朝，这宫中更是凶险。那小皇子该怎么办才好？如今只
只有一条路可走，在皇上回銮之前送几人出宫去。主子，明日皇上命和宫接驾，送小皇子出宫，怕是来不及了。如今只有火中取栗，才能博一线生机。可小皇子还能去哪里？江家已被皇上满门抄斩。如今只能找谢先生。月儿，朕的亲痕卫日后便是你的，他们不再关机留痕，可查你想查之事，护你想护之人。属下谢绝，任娘娘差遣。皇上的贺礼可备好了，都按主子吩咐准备妥当了。安道萧佩两家本就需借皇上之手，这次便借锦儿出宫，让李贵妃彻底失了圣心。今日皇上回朝，会夜宴群臣，辛苦周嬷嬷将此食盒送出宫去。这食盒中是……江清月要送鲜活孽种出宫，哼，这次定要让你死无葬。哼！他会送厉贵妃踏上君恩断绝之路。周嬷嬷，这个食盒你先行带回，真正要送的东西，待明日有时来取。啊，另一事。恭迎陛下回宫。恭贺陛下大胜回朝。都平身吧。纯妃养育皇子辛苦，这血玉牌，纯妃可还喜欢？陛下一诺千金，臣妾感激不尽。他为何不来接驾？莫非还在远镇？朕不是命和宫来接驾？皇上刚回宫，便寻江清月。皇上，我们和宫众姐妹为陛下准备了献礼，特去准备了。哟，臣妾深知皇上偏爱丹青，特意练就了武墨之技，恭迎皇上凯旋。够了！习武弄墨，不过是哗众取宠。江清月为何不曾前来迎驾？去启祥殿，请他过来。一个前朝遗妇，怎配出现在御前？配与不配，都由朕说了算。朕罚了。恭送陛下。皇上，竟为了一个江清月，迁怒于本宫。万象皆变，何况君心？还是减早打算吧。娘娘放心，臣妾已经掌握了他的罪证。传口信给父亲，请父亲与本宫一同谏言江氏之罪。是。
机缘，实际只有一次。当年陈思王曹植过洛水，连这画中神女也知凌波相迎。你不来接驾，是还在怨朕？臣女日日诵经，去望你，明心性，为祈求皇上平安。只是不知该以何身份面见皇上。为朕沐浴。追尘满身苍凉，于是生离死别成了寻常。容臣女先为皇上净面。朕为求父皇更改赐婚谕旨，曾在这殿外跪了3天3夜。此前种种，怨不得朕，你本该就是朕的。皇上，不要！现在还想杀朕？若臣女真有此心，皇上又当如何？哎，两位娘娘，这里不得擅闯。江清月，你个前朝遗妇，竟敢勾引皇上！放肆！无照闯入，成何体统？皇上，您受伤了。朕无碍，退下。皇上，这事关先皇余孽，臣妾不敢妄自做主，特意带来了楚婕妤，向皇上禀告。说什么？臣妾要告发江清月秘密产下先皇疑似，企图藏匿，罪同谋反。他假意献媚皇上，实则为蒙蔽圣心，好将先皇孽种藏在石盒中带出宫去。江清月，皇上，臣女从未犹豫，更没有什么先皇血脉，他们是无故构陷。皇上，据臣妾所知，江清月已将石盒交予一个嬷嬷，只要抓住那个奴婢，便可真相大白。皇上，皇上，殿外的裴将军已经候您多时了。将那奴婢带来，严加审问。进来。既然皇上命本宫处置，那你的生死便由本宫说了算。楚婕妤，给本宫狠狠的打。是。皇上未曾明旨降罪，滥用私刑，便是僭越之罪。此刻，本宫的父显裴将军正在向皇上进言，要将你斩草除根。皇上，刚回朝，便有宫妃与外臣勾结，左右圣谕。皇上想必知道了，会很欣慰吧？你都死到临头了，还敢肆意挑唆？娘娘，抓到周嬷嬷了。周嬷嬷手中便是那个石盒，人赃并获，她也全招了。现在人证物证俱全，本宫看你还如何抵赖？刚才都招了些什么？当着你江娘娘的面，仔细说清楚了。奴婢的确是奉江娘娘之命将石盒，奴婢的确是奉江娘娘之命将石盒带出宫去。
可这只是个普通的食盒，奴婢不知所犯何罪。楚妇，这就是你所说的招供。把食盒打开。吃里扒外的贱婢，先是帮江清月隐瞒生产，后又协助她隐藏先皇逆子，本宫看你是活腻了。贵妃娘娘，奴婢没有包庇任何人，还敢狡辩？周嬷嬷并不曾帮我隐瞒。贵妃娘娘，这是要屈打成招吗？浣衣局的玉芝是你女儿吧？你若想让她活命，就给本宫速速招来。求娘娘饶小女一命，我什么都说。江娘娘要送出宫去的是另外一个食盒。那食盒在哪？在奇祥殿偏殿的佛龛下。给本宫速速取来。是。待人证物证俱全，皇上会将你立刻处死。贵妃娘娘自认为陛下分忧，实则是自绝圣宠。哼，你在和本宫赌圣心，那本宫就陪你赌。不如就将你喜爱的芙蓉图案烙遍你全身的每一寸皮肤，也好配得上你的前朝皇后之。等这芙蓉花开满全身，看你还如何勾引皇上！哼，你自认为皇上爱于裴家军功，就会纵容你胡作非为吗？裴家助皇上登基，天下自有我裴家的一半。本宫在皇上心中无人能及。贵妃娘娘可知何为盛极必衰？贵妃娘娘好大的威风！皇上，臣妾正在审问江清月，让她尽快认罪。有些人真是自作聪明。就是江清月，别以为在皇上面前装可怜便可逃脱死罪。朕说的是你，在宫里私设行堂，这天下何事姓裴了吗？皇上，一个前朝遗妇的话，万万不可信。臣妾抓住了周嬷嬷，她已交代了江氏的全部罪行，正在等候皇上发落。皇上，就是他受命于江清月，将先皇孽种藏于食盒中，送出宫去。说，到底是受了谁的旨意？奴婢确实是奉江娘娘之命，将食盒送出宫去。你若主动坦白，朕方可饶你一命。皇上，臣女从未欺瞒皇上，臣女求皇上为周嬷嬷做主。李贵妃以周嬷嬷女儿性命，迫使她诬告臣妾，求皇上保全他们母女，放他们出宫。朕倒要看看，是谁在滥杀无辜，逼人欺君。奴婢在奇祥殿未见过婴儿，是奴婢糊涂，差点害了娘娘，求皇上恕罪。你只知以命相逼，却不知为母之心可舍生死。皇上，这奴才一定是受江清月蛊惑，他在陷害臣妾。臣妾已经派人收集证据了，等拿到那个食盒，便可真相大白。皇上，奴婢在启祥殿偏殿内找到这食盒了。皇上，先皇的孽子就藏在这个食盒里，请皇上立即处死江清月。若涉及先皇遗孽，朕绝不姑息，将食盒打开。是。皇上，皇上不要！江清月有所隐瞒，一定有问题。朕已经给过你机会，打开。这是臣女所作《鹤影江山图》，于陛下回朝之日，托周嬷嬷送去寺院供奉，以保山河永固。月儿笔墨中的气韵丰富，素来无人能及。鸣鹤入青云，骑军牵秋叶，这是写给朕的。不对，皇上，
若真是画作，又何须隐隐藏藏？肯定是为了掩人耳目。江清月平时婢女寸步不离，今日却全无踪影，定是把那个孽子送出宫了。请皇上尽快下令捉拿。皇上，奴婢刚才为主子取药，主子说江山图需血握江山，方显赤诚，便划伤手臂，以血入梦，以致气血亏虚。姬月，别再说了。皇上，千万不要轻信这个婢女所言。今夜来往马车需检查无误，才可证其清白。不必查了，朕相信月儿。为何不早些告诉朕？臣女不愿被皇上误解为争宠之举。皇上，臣女身无所寄，欲入寺修行，为皇上祈福。皇上，按照宫规，前朝嫔妃理应殉葬，若赏她进入佛门修行，也方可显得皇上仁慈。丽贵妃，你话有些多了。处决于滥用私刑，罚俸半年。丽贵妃骄纵狂妄，武贵妃之德，回宫反省，即刻封江清月。皇上，臣女本是前朝遗妃，若此时册封，恐今晚宫宴上会惹朝臣非议。皇上，宫宴的时辰已到，大臣们已经等候多时了。朕会让他们闭嘴，这后宫之位，朕一定会给你。皇上回来了。生心所向，贵妃娘娘可看清了？哼，皇上向来厌恶心机深沉之人，本宫定会让他看清你的真面。贵妃娘娘满心赤诚又如何？痴心枉夫才是后宫女子大忌。皇上对他不似一时兴起，倘若他一心复仇，再得皇上庇护，你兄长可在我父亲麾下，我裴家若有任何闪失，你们楚家全都得去死。今破东夷，诸事皆定。卢尚书看有何宜节不周之处？回皇上，唯有前朝江后按制当殉葬。若朕要将江氏纳入，皇上，此举有悖礼法，恐国本不宁，万万不可。卢尚书深受先皇倚仗，朕也该好好论功行赏才是。裴将军，给卢尚书送上这韩锦之礼。末将不敢。裴将军，这礼朕原是赏你的，如今让旁人替你受了，你该谢朕才是。等金粉封住皮肉，才更知谨言慎行。这还是父皇交给朕的。什么？皇上竟做到如此地步？皇后特命奴婢来禀报，江氏册封之事，前朝再无人敢言。可他一旦被册封，后患无穷。今夜，皇后会请皇上前往义华宫，无人顾忌那偏僻的启祥殿。本宫绝不会再让他活过今晚。送锦儿出宫，可还顺利？一切都如主子安排。
谢先生说他自会安置周嬷嬷母女，请主子放心。主子刚才为何故意激怒丽贵妃？是我分心，待他心绪乱神，咱们才好请君入瓮。迷香伞，楚宁轩，江清月，你放开我，我什么都没做。深夜潜入我殿中，一定不只是要将我迷晕。你们到底在谋划什么？我听不懂，你放开我！你是想让我葬身启祥殿大火？你胡说什么？既然如此，我就如你们所愿。大门关上。江清月，你是故意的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江清月，你这个疯子，快把门打开！我要告诉皇上，这火是你自己放的，跟我没有关系。只怕你再也见不到皇上。你替丽贵妃做尽坏事，她必会杀你灭口。不可能，我凡事都听命于他，他休想轻易抛下我。就因为你家人受制于裴家，你就要替丽贵妃做恶梦？皇上早已忌惮裴家，待裴家族灭，你们又岂能独活？是丽妃娘娘。江清月啊，江清月，就算有人来救你，你也早就被烧成灰烬了。快去拦住那个贱婢！是。放开我！主子还困在里面，我得去禀告皇上找人救火。今夜和光之宴，谁都不许惊扰，本宫自会替皇上分忧。来人，救火！千万不要让火蔓延到别处，毁了和宫之宴，懂了吗？是。主子要是有三长两短，皇上一定会问责的。放肆！你要是想活命，就给本宫闭嘴！贵妃娘娘，不好了，楚婕妤还在里面。皇上，奴才听闻启祥殿走水了。出入宫门的车马查得如何了？皇上，您可说过不必查验。奴才不敢，奴才马上着人去查。皇上舟车劳顿，就请移驾懿华宫歇息。臣妾自会命人救火。无碍，去启祥殿。走，去看看。若是让皇上知道了，恐怕……住口！是他自己无用，怨不得本宫。既然你如此忠心，那本宫便送你去上路。启祥殿，皇上。臣妾也听闻启祥殿走水，特意前来查看，没想到看到这场景，臣妾也被吓了一跳。你主子呢？主子还困在里面，现在恐怕已经出事了。哟，皇上，臣妾恐怕被烟气灼伤了。启祥殿走水，竟然比朕先到，看来你对这后宫之事比朕都尽心。皇上，臣妾协助皇后管理六宫，乃分内之事，今夜恐怕皆是定数。皇上，启祥殿年久失修，殿门恐怕难以打开。废物！不管你们有什么办法，朕命你们即刻救人，违者一斩不赦。皇上，丽贵妃所言，你都听清楚了。若想活命，就按我说的做。皇上，小心！他如何了？
他是为了救朕才烧成这样，还有什么事？回皇上，江主子气血亏损，如今又受了烟气，臣得开些调理之药，需按时服用，方能痊愈。都退下。是。皇上，若臣女之命，为世人所不容，但求皇上赐死，留得全尸。不许你这么说！方才你以身护朕，朕定会护你周全。皇上，臣妾的手臂被烧伤了。既然丽贵妃受伤了，不如请皇上带妹妹回宫，这里自有臣妾看顾。朕看她好得很。丽贵妃，这启祥殿为何会突然走水？皇上，这启祥殿的事，臣妾如何知道？皇上，楚婕妤进入殿内，不时便引起大火，想必是他纵火谋害主子。住口！将楚婕妤带上来。楚婕妤，你纵火启祥殿，你可知罪？他这是怎么了？想必是被撞了脑袋，一时神志不清。本宫倒要看看，你是真疯，是装疯。谁敢救火，就地处死！既然他已认罪，就请皇上尽快处置。嘘，我裴家掌管10万大军，别说是烧死一个前朝遗妇。就连谁坐着皇位都是我裴家说了算。胡说八道些什么？来人呐！他已经疯了，快把他拖下去！放肆！朕还没说话。丽贵妃可是越发会当主。皇上，臣妾并未说过那些话。皇上，虽然家父军功赫赫，但他是您的忠臣啊！皇上，臣女听闻，楚婕妤哭诉说，本是奉命行事，却遭灭口，心中悔恨不已。你给我住口！皇上，他是在诬陷臣妾。月儿可没说你。丽贵妃这是自行认罪吗？皇上，你宁愿相信一个疯子，都不愿意相信臣妾吗？依皇后看，该如何处置？后宫嫔妃纵火烧毁宫殿，其罪当诛。皇上，念及楚婕妤，此前有悔过之意，求皇上开恩，保全她性命。楚婕妤蓄意纵火，贬为庶人，看好她，别让她死了。朕不会再让任何人伤人，朕要即刻为你册封。皇上，江清月，他是故意接近皇上的，他只为了一心报仇啊！千万放肆！朕的后宫还轮不到你裴家之鬼。皇上，先皇疑似之事尚未查清，现在册封恐怕……皇上，奴才已派人查验过往所有进城的车马，并无异样。封江清月为正五品荣华，赐封晃真，迁至河西宫。谢皇上。往后不许再提前朝之事，皇后也该好好教教丽贵妃后宫的规矩。臣妾自会好好管教。都退下吧。皇上，臣妾在奕华宫等您。今晚便由月儿侍寝，朕会在前面殿等着月儿。臣妾遵旨。宫内纵火，其罪当诛。皇后藏于暗处，果然懂得自保。若皇上怀疑萧裴两家暗结党羽，本宫与你都活不了。这个江清月到底是何人？皇上为何对她如此袒护？视若争宠，明察秋毫，就连楚师都知道装疯保护自己。我劝妹妹还是不要执着深究了。娘娘，周嬷嬷母女连夜出宫了，这是从他们住处搜来的。继续派人盯紧，本宫一定要让皇上知道，这个江清月是人是鬼。请谢先生查查楚家的近况。如今楚婕妤与我合作，
丽贵妃一定会有所行动。皇上对裴家的忌惮，也需一个契机，才能烈火燎原。只是皇后深藏不露，一时难以发现她的破绽。不急，冰下之刃，待冰消融，自会显现。臣妾请皇上共饮，不负良医。月色清明，可人心难测。臣妾以赤诚之心敬皇上。月儿现在是你的太子妃，你如愿了。姑的一切都可以给你，只是月儿不行。就因为你我相貌相似，父皇却把我发往东夷为质。月儿本就是我的，却还是要被你夺走，凭什么？凭什么我只能做你的影子？皇帝，月儿从来都不是谁的所有物。今后，你得为自己而活。你的一生本该就是朕的。这一路朕走来，今日种种，他人所言皆虚，唯有皇上眼见为实。皇上回銮出夜，皇后娘娘还在等着皇上。皇上回銮，何宫封赏。纯妃姐姐真是福泽深厚，不但为皇上诞育皇子，就连这血玉牌也是圣驾未归，礼先至。皇上一早便命人在莲心湖畔种满海棠，赐予丽贵妃娘娘，就因娘娘闺名里的棠字呢。还是皇后所得的玄玉宝盒最为珍贵，玉中玄墨，细如星芒。江清月，昨夜皇上明明是住在皇后的奕华宫，你怎么会从乾明殿出来？没，这就是皇上昨夜刚封真如花。不愧是前朝皇后，大燕第一美人。这浮光锦乃东夷至宝，据说浮光锦所用珠履来自万丈深海，才能见得流光之妙。这是我父亲裴将军东夷大圣所得的贡物，只有皇后娘娘才配得起。皇上是故意将裴将军进献之物杀死的。你这前朝皇后潜入乾明殿偷盗，臣妾愿意为皇后娘娘效劳，处置这宫中盗贼。皇上大圣回朝，容不得偷盗之事，那就辛苦妹妹严加处置。来人，把她身上的浮光锦给本宫扒下来。皇上御赐之物，还轮不到一个奴婢来拉扯。这浮光锦意义非凡，皇上若将它赠予你这个前朝皇后，那又将当今皇后置于何地？还请皇后娘娘收下您应得之物。丽贵妃以这贡物为鉴，赐向我的同时，也挑起了帝后不和，连臣妾都看得清清楚楚，皇后娘娘又怎会入局？臣妾绝无此意，是本宫的父亲和皇后五族萧氏兄弟守住了灵关，皇上也只会将这浮光锦赐予皇后和本宫。够了！既然你拒不认罪，那本宫就只能把你押送掖庭，严加审问。这皇上进边回朝，何宫封赏，臣妾带妹妹们前来谢恩。月儿，你仗着裴家军功，
对月儿极度刁难，究竟是受了谁的指示？皇上，臣妾只是在处置这宫中盗贼，并未受人指使。昨晚月儿侍寝辛苦，这浮光锦是朕所赐，何来偷盗？皇上昨夜没去皇后宫中。皇上，这浮光锦是臣妾的父亲东夷大圣所得。如何处置东夷贡物，朕还需要向裴家请示吗？皇上，您知道臣妾……住口！往后不许再提灵官之事。皇上，3品以下的嫔妃不许着锦缎，江妹妹是5品荣华，理应按规矩行事。既然皇后如此守规矩，那今天便由朕好好教教你规矩。擢升真荣华为正3品昭仪。谢皇上隆恩。还望娘娘息怒，昨夜皇上未能去皇后宫中，是臣妾之过，任凭娘娘责罚。昨晚是朕执意留下月儿，难道皇后连朕一块罚吗？臣妾不敢，还请皇上息怒。满宫和睦，才合乎大圣回朝之礼。丽贵妃德行有失，禁足10日，闭门思过。皇后当引以为戒，好好管教这后宫。江清月明明是前朝皇后，究竟为何如此受宠？她的事本就是宫中禁忌，皇上早就对她情根深重，甚至曾为她不惜与先皇决裂。哼，皇后自知无力撼动圣心，便借臣妾为刀刃。皇后真是好算计。萧裴两家本就是皇上手中刀刃，皇上可用之，亦可弃之。你若再是意气用事，裴家怕也难保。当初可是皇后兄长萧云彻提议拥兵篡位，拥立当今圣上为帝，你们萧家才是弑君篡位的。谋权篡位本就是本朝亲戚，你非但不知避讳，反倒熏之于口。皇上明明自灵官大圣回朝，为何又对灵官避而不谈？灵官到底发生了什么？皇上赠他打不开的玄玉盒，必是警示我永坚其口。你只需明白，只要江清月活着，萧裴两家便永世难安。他既能将先皇血脉送出宫去，那必定有人在外接应。本宫自会查出证据，让他无可辩驳。本宫不会再听命于你，本宫要让他速死。娘娘，谢先生传来消息，楚宁轩兄长此前的确在裴将军麾下，可他违抗屠戮百姓的军令，已经被处死了。可皇上从灵官大圣回朝，为何会屠戮百姓？以后不许再提灵官之事。或许是裴将军借军权肆意凌虐，也或许是灵官之战另有隐情。不管是哪种，都是皇上与裴家之间的一根刺。我们只需等待时机，便可抽骨断筋。我兄长被裴将军处死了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这么多年一直为他卖命，换来的竟是这个下场！我要为我兄长报仇！复仇不能凭一腔孤勇，寻其弱，谋其动，才能一击毙命。此物不仅能逼丽贵妃说出实情，更能助你报兄长之仇。江清月，你又在……江清月，你又在谋划什么？禁足期间私自出宫，这个问题应该问你才是。本宫绝不能再留你。你受他指使，御前装疯，令皇上疑心本宫。你该清楚，背信弃主是何下场。就算我给裴家当牛做马，你还不是要杀我灭口？你本就命如草芥，死不足惜。可你别忘了，只需本宫一句话，你兄长
就会曝尸荒野。你还敢拿我兄长威胁我？你知不知道他你兄长的确是已经回京，但往后他的生死才更仰仗于你啊。既然兄长已经回京，可否请他入宫一见？放肆！你没资格和本宫谈条件。倘若江清月不除，你们楚家就都得死。真是恶毒！在这深宫之中，可以仗的唯有圣心，本宫别无选择。我兄长因不愿屠戮百姓，早就被处死了。告诉我，谁是幕后主使？否则你会肝肠寸断而亡。你好大的胆子，敢毒害本宫！他就算死，也与裴家无关。父亲所为，皆是奉旨行事。好一个奉旨行事！朕却不知裴家如此。皇上，快救救臣妾！这个疯子，他在毒害臣妾。皇上，奴婢给丽贵妃为的不过是陈旅，奴婢只想要一个真相。婢的兄长赴灵关征战，丽贵妃就以兄长之名要挟奴婢，陷害朕昭仪。奴婢的兄长因为违抗军令而被处死。皇上，军令为何要屠杀百姓？到底是谁下的军令？后宫干政，罪不可赦。此毒酒，皇上，就由臣妾送楚云宗一程。稳了。皇上，一定是江清月，他借用灵官之事找楚。裴将军在灵官肆意杀戮，却将所有罪责都推给朕。丽贵妃真是好算计。皇上，这后宫旨皆是宫于心计，唯有臣妾对皇上一片赤诚。朕从前觉得你率真坦荡，可如今却让人生厌。皇上，江清月他利用了皇上的情谊，一心只想为先皇报仇。皇上心中甚明，是不愿意相信，对不对？丽贵妃戕害嫔妃，降为才人，禁足长信宫，不诏不得出。皇上，你设计朕去连心湖，是故意让朕听到楚师的话语。李才人，请臣妾前去赏海棠，臣妾觉得其中有益，便请求皇上陪臣妾同去。你心里是否还念着皇兄，图谋复仇？臣妾不敢欺瞒皇上。月儿永远都不许辜负朕。传皇帝圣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甄昭仪容德兼备，富姿淑慧，特擢升为一品妃。3日后行册封礼。钦此。那老奴就先恭贺娘娘了。恭喜娘娘，娘娘如今深得圣宠，宫外的亲人可以安心度日了。平流无实处，更亦有沉沦。将这封家书即可送回江府。新匪入城，故人安否？是江心月送给江府的家书。
皇上归朝当日，确有一辆送御膳的马车进入江府。这信中的故人，就是先皇的孽子。裴将军有何打算？皇后是想让我父亲以身入局，那敢问皇后又以何承诺来共守盟约？临官之事愈演愈明，待皇上对裴家动了杀意，妹妹又有何资格与本宫谈判？你们都在极力掩盖灵官之事，这灵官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唐儿，你先下去。皇后娘娘，听闻先皇曾为江清月打造秘密，即使有先皇的意思，也定有人护佑。此时一动，必是豪赌啊！本宫自然清楚，但知晓灵官之事之人陆续被杀，厉贵人也被贬为才人。裴将军以为留给我的时日还有多少？此番有任何差池，还请皇后保住裴家血脉。本宫一定信守承诺。末将愿调兵前往江家，搜捕先皇余孽。3日之后，风飞侧平，本宫一定助裴将军一臂之力。请皇后娘娘赐予妃位册宝。皇上，臣妾恳请皇上撤回封妃。皇后这是何意？此前厉才人曾怀疑甄昭仪藏匿先皇一死，臣妾为确保国祚无虞，追查到了证据。臣妾以为先排除嫌疑，再进封不迟。皇后先起来吧。宣证人。回皇上，小的当日在看到有人从启祥殿出来，混入了送御膳的队伍，出了宫门。那人虽着宫人的衣服，但是小的却认得她就是甄昭仪的侍女季月。皇上，公公所言之事，奴婢全然不知。御前岂容一个奴婢狡辩？来人，慢着！你如此确定看到的是季月，那么当日严搜宫禁，你为何不曾禀报？当日送御膳出宫，公事繁忙，皇上，臣妾听闻这位严公公时常饮酒误事，此言当日你是不是也醉酒渎职？如今却受人之命。或许是小的记错了。皇上，臣妾还有人证。宫宴当日，宫中的御膳本应送往各府衙门，唯有一辆马车送往已被灭门的江府。臣妾找到了那位马夫，将那马夫带上来。你可认得这个奴婢？小的记得那人样貌清秀，的确很像。你有何证据？小的记得那人右手臂上有一个梅花胎记。侦查。季月手臂上没有胎记，收买他人，诬陷本宫。皇后娘娘就是如此治理后宫的吗？你小人认得那人在城内坚硬的女子，可与她对峙，而且小的曾听到婴儿啼哭。皇上，此人所言皆无实证，便是构陷。甄昭仪想要的实证，末将带来了。皇上，玉芝。皇上，末将带兵入江府，抓获一名人证，足以证明甄昭仪之罪。那天就是这个女子在马城内接应，小的认得她。皇上，这女子正是周嬷嬷之女，就是她藏匿的先皇孽子。那孩子呢？末将命人烧了江府，那孽子也被烧死了。襁褓上所印的芙蓉图案，正和甄昭仪身上的全然一致。简儿襁褓上没有绣芙蓉。皇上，证据确凿，请依法处置甄昭仪。裴将军今日剿灭先皇余孽有功，不如借此机会恢复丽贵妃的身份。皇上，臣妾不认得此女子。这襁褓上的刺绣符文，想是有人刻意为之。
既然甄昭仪不认，那就将他当众斩杀，以证清白。本宫绝不会自认清白，斩杀无辜之人，不像裴将军在灵关屠戮百姓，草菅人命。陛下，末将所为皆忠于皇上。忠于朕尚未下令，裴将军就私自调兵，又是受了谁的指令？皇上，裴将军曾劝臣妾请旨调兵搜查江府，臣妾恐民间流言，便言辞拒绝。谁知裴将军竟私自调兵，私自调兵，等同谋逆。皇上，末将问心无愧，救下那灵官，末将也只是奉命行事。赤夺裴家军权，革去降职。下令在灵关屠戮百姓的，果然是皇上。灵关到底藏了什么谜？皇上，请息怒，父亲所为都是为了保住皇上的江山。世间真相藏不住，只会欲盖弥彰。将裴将军押入大理寺，择日问斩。皇上，求您饶过父亲。本宫自会信守承诺。海棠无香，朕本想警示裴家缄默顺从，可惜你会错了意，立才人献嫔妃，赐死，将宫里的海棠全部砍去。来人！皇上饶命！江清月，我知道你的孽种还活着。你们自相残杀，才与我有利。皇后之位只能是我的。多谢娘娘救奴婢假死脱身，替奴婢报仇。我楚宁轩愿誓死追随娘娘。你既然信任本宫，本宫自会信守承诺。可皇上除掉裴家，却是为了掩盖灵官之事。你可还认识其他军中将士的亲眷？本宫要查出灵官之战的真相。娘娘，此事交由奴婢去办。倘若他为君不仁，我便为民诛之。皇上，想必你是为你的皇子而来。他现在在我手里。你要和本宫交换什么？若你能保我幼弟，给我们裴家留一条血脉，我自会让你的皇子活。本宫猜你手里并无底牌，你只是在赌。你赌本宫救子心切，皇上又恰好前来，听到本宫自行认罪。可惜你赌输了。我愿赌服输，早已甘愿赴死。本宫若愿保裴家血脉，你又拿什么来换？若你想问灵官之事，我并不知情。可宫变的事有，我确知一二。当时东夷内侵，灵官危急，我父亲和萧将军于宫门外跪求3日，先皇仍避战不出，皇上才以灵官百姓之名，命我父亲带兵入宫。我裴家何错之有？阿燕怎么会？我分明看到他拟下调兵的谕旨。需调5万金甲军进驻灵关。是当今皇上篡改圣意，蒙骗萧裴两家，起兵逼宫。如今这后宫之中，知晓灵官真相的人，只有皇后了。
皇上赐娘娘这上锁的玄玉盒。皇上是告诫我，要守口如瓶。皇上驾到！参见皇上。皇后聪慧，朕听闻皇后两胞弟驻守灵关，百姓尊称救世王。先皇看中萧家，果然好得很。萧氏全族皆为陛下子民，必为皇命是从。是，可这世道最难，不忍心。娘娘，皇上念着明日祈祀大礼辛苦，特命人炖了安神汤。谢皇上。过几日是皇后生辰，朕已命你胞弟萧云骥携萧氏族人入宫，为你庆生。谢皇上恩典。皇上命少将军入宫，莫非是要对萧家动手了？娘娘，你要不要去求求皇上？要保住云骥和萧氏族人。听闻东夷并未退兵，而是一直在灵关烧杀抢掠。东夷欺犯未平，为何朝中从未听闻？而且东夷人还放话说，他们东夷的公主当上了皇后，整个大燕都归东夷所有。宫中嫔妃并无东夷之人，虞美人是当朝丞相之女，纯妃出身京城商贾叶家。纯妃娘娘，皇上在灵关新得了东夷血玉牌，特赐予给娘娘。皇上已然大胜，即将回朝。那玉佩绝非定情之物，若敌人一直藏于暗处，那便只能引蛇出洞。是。借东夷入侵，篡旨夺权，或许他早已知晓纯妃身份。今日其嗣，正好求月儿早日诞下皇子，朕好把江山给他。皇上竟然如此不顾盟誓，这大燕的江山只能是希儿的。皇上，今日其嗣，由希儿相伴，会更添福佑。希儿尚且年幼，不必了。这血玉牌，纯妃日日佩戴，看来妹妹甚是看重啊。臣妾真是与皇上的盟誓，也望皇上莫忘此前承诺。燕国有句古语，知足不辱。退下吧。原来这一切都……皇上，恕臣妾今日不能与皇上一同起祀。皇后娘娘，这祈祀大礼需帝后一同完成，才可保皇家福嗣绵长。回皇上，娘娘昨夜起便淋漓不止，此番前来也是应承罢了。娘娘，皇上念着明日祈祀大礼辛苦，特命人炖了安神汤。谢皇上。臣妾福薄，恐早已无缘子嗣，担不起祭祀二字。既然皇后抱恙，不能行其嗣之礼，那便交出皇后册宝，回义华宫，尽足敬仰。皇上，这其嗣之礼，臣妾愿与皇上一同完成。擢升珍妃为皇贵妃，与朕一同完成其嗣。既然如此，臣妾几日后生辰，恳请皇上免去宫仪。灵官安定，萧家有理当设宴款待，便由皇贵妃代表皇后一同赴宴。臣妾遵命。
臣妾恭喜皇贵妃姐姐，位高一跌重，望姐姐当心，望起祸根生，与妹妹共勉。皇上，你背弃盟誓在先，就休怪臣妾不义。与东夷人的泣血者，纯妃所图是大燕储君之位，皇上所图又是什么？阿燕，阿燕，是在呼唤朕的名字。这幅画的题诗似乎并没有响。这江山本该属于皇上，后面便由皇上来书写。待来日月儿的封后礼上，朕会将这幅画设于大殿之上，供群臣观瞻。既然东夷仍在侵扰灵官，萧云彻一定会将战事传回宫中。这些都是萧云彻请求支援的加密奏折，却全都被皇上压下。皇上此时引萧云气进京，莫非是想釜底抽薪？是不是只需捂住双眼，皇上就可不必为国事伤神了？朕想验一验萧家的忠心，月儿可替朕分忧。臣妾全凭娘娘，皇上命人送来了明日面见国舅爷的宫宴喜服。穿皇后的凤纹吉服，面见萧家族人。皇上既然要做戏，本宫便奉陪到底。家族势力和后宫荣辱，从来都是等量齐观。皇后想以退为进，保全萧家，皇上却反将皇后禁足。皇后与萧云骥皆为皇上所知，萧云彻绝不会坐以待毙。只有利用共同的敌人，才能将皇上跟萧家拉回一条战线，否则兄长就将孤注一掷。萧云彻多半会借铲除先皇余党之名进京，但他一旦进京，就会落入皇上的棋局。命人将皇贵妃藏匿先皇疑似先皇余党伺机谋反的消息传出去。是。告诉谢先生，万不可让萧将军进京，本宫自会保全萧氏一族。明日宫宴上，本宫为你们准备了惊喜。这皇贵妃说，萧将军素为肱骨之臣，万不可摧折于此。皇后若是想接应萧将军入宫，那便不必等。我不懂你在说什么。臣妾想请娘娘看场戏，届时娘娘自会明白，真正的敌人到底是谁。帝后龙凤章纹交相辉映，果然是盛世昌明之兆。皇后身体欠安，
今日便由皇贵妃与朕一同宴请国舅。皇上，凤文为皇后专属文饰，皇贵妃此番渐远，上行下效，恐引朝野失序。皇贵妃身份尊贵，甚得圣宠。萧少将虽为皇后胞弟，也不应殿前失仪。是陈兄带领萧氏各族战胜东夷，也只有陈姐才配做后宫之主。世人皆知，是皇上亲征，大胜东夷，保大燕社稷稳固。萧少将莫要失仪。皇上，皇贵妃正是动摇社稷之人。民间盛传，皇贵妃私藏先皇疑似，先皇余党伺机谋反，国本不宁。臣愿代皇后和萧将军替皇上赐死皇贵妃。代皇后和萧将军，很好。这个萧云姬看似维护萧家，却句句皆是激怒皇上。若皇上不允下令，那便只能由臣替皇上请君侧。皇上，云姬一心护臣妾，御前失了分寸，还请皇上恕他无罪，还不快把头放下！国舅持兵器入殿，当处绞刑，皇后也当一同追责。萧云姬为何全然不顾皇后死活？这个萧云姬有问题。玉儿，抓刺客！萧家御前行刺，将所有萧氏族人全部押入大理寺。慢着，此人或许并不是萧云姬。你伪装成萧少将，刺杀本宫，也将萧氏全族置于死地，到底是谁？将这个刺客四肢砍断，悬宫门示众。皇后受惊了，都退下。德妃，留下来陪朕。这一切都是你做的。好一个狸猫换太子，设计的甚是周全。朕本可以让萧家永远闭嘴，可你自以为聪明，坏了朕的计划。臣妾只想请皇上履行泣血之盟，立臣妾为皇后，立希儿为皇太子。大燕后宫之事，还轮不到你们东夷人来插嘴。若皇上背弃盟誓，东夷大军便会攻破灵关。纯妃的真实身份是东夷公主，皇上知晓一切，却已配合，是敌是友，皇后看清楚了。萧将军是因于城外遇刺，才未能入京。娘娘放心，臣妾已命人将他救下。堂堂大燕皇帝竟然与蛮族勾结，简直是奇耻大辱。沐浴寒幽，讳莫如深。娘娘还要将真相掩盖到何时？灵关之事，不只关乎萧氏一族，也事关所有灵关百姓的命。那这1000余名将士的命呢？这上面皆是因拒绝杀戮百姓而惨死的将士，他们也是为了守护灵关百姓而死。若是揭开真相，必定会招来更多杀戮。楚宁轩，奴婢幸得皇贵妃娘娘所救，可奴婢也是已故将士的家人，我们宁死也要知道真相。为君不仁，民可复之。辅佐昏君，便是助纣为虐。皇后，你可愿与臣妾一起斩杀昏君？你今日所言，皆是死罪。本宫不曾见过你。5万萧家黑影卫，如今已不足1万。皇后还想让他们全军覆没吗？你说什么？皇上带回驻守灵关的10万金甲军，宣称大胜归朝，
但东夷实则从未停止进犯。萧将军的求援密奏全被皇上压下，黑影卫在灵关苦撑，朝中却一无所知。若再受制于此，来日结局唯有飞鸟尽，良弓藏。皇上其实从未派兵抵抗东夷，皇上率军前往灵关，却只征集1000万黄金和上千灵关少女，换取东夷退军。那些少女的亲眷被尽数斩杀，1000余户百姓一夜间全部消失。若不是先皇拒不出兵，灵关危急，兄长也不会拥立当今皇帝登基。臣妾亲眼所见，先皇发出调兵圣旨，是当今皇上篡改圣意，这一切都是他弑君篡位。怎么会这样？他竟然蒙蔽兄长，犯下弑君之罪。虽不知皇上与东夷合谋所图为何，但当务之急是守住灵关。先皇之仇，本宫甘愿替萧氏抵罪，还请你一定要保住灵关，保住大燕。臣妾也愿凭娘娘调遣。要守住灵关，必须借朝臣之力。皇上极力掩盖灵关真相，那便只能请萧将军将告急书发往丞相府，将真相公之于众。再提灵关之事，就给这滚出去！皇贵妃娘娘，皇上已等您多时了。皇上，5万黑影卫如今只剩几千精锐，粮草已不足3日，还请皇上速速调集征兵粮草，方能挽回战局啊！朕倒想问问皇贵妃，萧云彻上奏密表之事，为何丞相府一夜间人尽皆知？臣妾不懂皇上是何意。皇上此事从未信过臣妾。朕知道你动了奏折，只是不曾拆穿你，可你却辜负了朕的信任，又怪臣传递消息。皇上，臣等收到萧将军的告急书，丞相府诸位大人皆有，与皇贵妃无关。臣妾以为抵抗东夷关乎大燕立足的荣辱，臣妾恳请皇上出兵灵关。连你也要忤逆朕？抵抗东夷乃萧家之责，他萧云彻休想威胁朕！皇上，东夷发来战书，7日内10万大军将发兵灵关呢。出兵灵关，绝非萧家之事，而是大燕国事。若大燕不在，皇上又将焉在？你也要说同样的话。皇贵妃虽为女子，格局尚且如此，皇上更当为万民表率，出兵灵关。你们敢联合起来忤逆朕？东夷战书是怎么回事？皇上，7日之内尚可挽回，否则背弃盟誓的代价，您担不起。皇上自然知晓令东夷退军的方法，何不于丞相大人和皇贵妃面前宣布圣意？皇后无嗣，自当废除，改立纯妃为后，大皇子为太子，择日进行封后盛典。臣妾谢陛下隆恩。灵关战事紧迫，皇上若此时改立新后，就能逼东夷退军吗？若大燕愿以金银换取东夷退军，本宫身为一国之母，自可帮扶1、2。你以金银示蛮族，也不愿意出兵抗敌，就不怕世人议论大燕帝后通敌卖国吗？皇上，江清月当众忤逆未来皇后，罔顾君威，还请陛下责罚。2日内，为援军的粮草送去灵关。谢皇上。兄长，东夷大军5日后过境，可全军一整日滴水未进，援军粮草若再不到，告诉将士们，援军粮草中午一定会抵达营中。
是。一定是援军来了。太好了，开城门。是。这粮袋里装的并非粮草，而是骨壳。什么？收到传来消息，灵官出事了。皇帝并未增兵，粮袋中竟是骨壳，黑影卫快撑不住了。皇上是想引起慌乱，不战自败。皇上此番行径，是想将大燕拱手相让吗？不，大燕在，皇上才能稳坐帝位。如此看来，这才是气血之盟。皇上借东夷之手灭黑影卫，是想将灵官真相永远封存。皇帝所为，简直连天地都不能容忍。黑影卫内无粮草，外无救兵，军队很快就会陷入绝境。我们愿助妹妹除昏聩之军。皇上知丞相谏言于不顾，那便只能借群臣百姓之力，调水覆舟。本宫会将皇上拒不出兵一事撰写布告，请令尊于丞相将布告于城门外发放，昭告群臣百姓，共同谏言。是。若皇上仍一意孤行，便只能瞒天过海。请谢先生入宫。是。于宫外传递消息，还需找一处更僻静的所在。压境了！这告示东夷大军都压境了呀！假的呀！你看过来了，这是怎么过呀？皇上，灵官将士多日滴水未进，皇上不予支援，上下离心，此乃理政之大忌。东夷大军3日后破境，来日受降城下，皇上何以为大燕天子？看来卢尚书还未学会谨言慎行。皇上，宫外有百姓聚集。这是谁干的？个个自诩忠义，真有气节，便以死明志，这方可考虑。臣已是残缺之身，愿以头颅之血换百姓平安。只要大燕不受外辱所欺，臣等哪怕头颅分开也死而无憾。求皇上出兵灵官！求皇上出兵灵官！很好，便只让你们如愿。来人，把他们拖出去！张武师，皇上，从即日起，罢朝10日，要1000名御林军镇守宫门，有任何人闯入，立即诛杀。皇上，你来这儿做什么？皇上既然拒不出兵，那便休想踏足这后宫半步。恳请皇上出兵支援灵官，群臣百姓皆耳听目明。皇上若出兵，尚可挽救，否则定会激起民怨。朕乃万民之主，到底有谁敢忤逆朕？嫔妃断发，你这是在诅咒朕！你根本不值得我如此。群臣为民请命，却受廷杖，将帅誓死守边，反遭迫害。帝王昏聩，乃国之大丧。今以断发为祭。真以为朕真的不忍？臣女并不怕死，只是皇上杀了臣妾，就能让大燕百姓忠心臣服吗？朕并不在乎，
朕所做这一切，都是为了得到你。皇上为一己之私，罔顾百姓，只会为世人所不齿。君王无德，苍生皆苦，天道何在？这狠狠的打！皇上既不出兵，是为了等黑影卫覆灭。如此看来，灵官真相便能永世掩盖。住口！什么声音？回皇上，是登文谷的鼓声。求皇上！皇上，出兵灵官！皇上若再行虐杀，该如何堵住万民的悠悠之口？今日起，将皇贵妃关进启祥殿，诏不得出。皇贵妃娘娘，请吧。江清月如此忤逆犯上，皇上竟然还不杀他。待他身边无人时，即刻来报。无论他知道什么，都留不得。待除掉他和萧家，这大燕就是本宫的。果然如娘娘所料，这启祥殿离宫门最近，往后传递消息就更方便了。属下来迟，娘娘有何吩咐？清恒为万死不辞。谢先生，这次令牌可否调配军队？属下奉先皇嘱托，在危难时刻，先皇就不见清恒令如见先皇。谢先生，这次清恒令调配灵官一带8万旧部，以清恒卫之名支援灵官，请务必在有事之前到达。是。如今战事紧迫，粮价水涨船高，10万担粮食需金2万两白银。这是1万两银票，还需尽快凑足兑换粮草，随军支援，一起送达灵官。我等也愿助一臂之力。你看到什么了？奴婢什么都没看到。奴婢是来禀报娘娘，此时江清月正独自一人在启祥殿。本宫知道了，你先下去。是。无论看到与否，都得死。东夷军提前进犯，1个时辰后破境。可谢先生还有清恒卫，2个时辰后才能到达灵官。兄长，皇上不予支援，皇贵妃怕也无力回天，咱们是否撤退以保兵力？那女子胸怀谋略，皆胜过万千男儿，她一定会信守承诺。告诉将士们，死守灵官，誓死不退。是。皇贵妃为萧将军带来了援军和粮草，先皇的亲恒卫，末将必誓死不负。兄长，东夷铁骑从东面破境，距离我们还有10里。皇贵妃以千金之诺支援援军，我军誓死守卫大燕，击溃东夷。是。皇上，灵官来报，这萧家兄弟2人率军与那东夷兵交锋，寡不敌众，遂这萧将军带一队骑兵引那敌军入那山谷之处，不幸中箭坠崖而亡，而这黑影卫全军覆没。恭贺皇上解了心头之患。3日后行封后大礼。你就照我说的吧。是。站住！见到本宫，你为何不跪？你尚未封后，
尚且没有资格以下犯上。萧云彻战死，黑影卫全军覆没，你也不过是本宫的手下败将。未到局中，胜负未定。那封后的台阶，或许正是你的死路。闭嘴！本宫今日就要用你的血溅起一地桃花，为本宫助兴。把他带下去。是。末将愧对先帝，萧氏全族性命由娘娘处置。城门既开，便无路可退。萧将军，可愿助本宫报先皇之仇，复位正统？末将誓死效命。末将誓死效命。入宫城，除昏君。入宫城，除昏君。封后大典，吉时已到。江清月，你竟然还没死！朕知道你会来，可是你负了朕，该跪下给朕道歉了。若不是为了阿燕，我岂会委身于你？终于肯吐真言了。皇上何不将这新后的真实身份昭告天下？京城叶家之女叶青兰3年前暴毙，你便借叶青兰身份入叶王府，成为后来的纯妃。你逼皇上立你为后，立大皇子为太子，实则令东夷入主大燕，对吗？东夷公主，你有何证据？你和东夷王族的来往书信，便是证据。你就算知晓本宫身份又如何？如今只有本宫才能命东夷退去，否则不出数日，大燕毙命。有大燕将士在，东夷休想踏入半步。萧云彻，就算你侥幸活命，几千黑影卫也绝无可能击败东夷大军。自然不止几千黑影卫，还有大燕坚韧不屈的百姓。是皇上篡改了先皇的圣旨，将百姓当作弑君篡位的牺牲品。这圣旨，你明明不是烧了吗？你谎称出征，大胜归朝，实则以金银少女委曲求和，更是屠杀了所有知情之人。这全都是这东夷毒妇的计谋，而朕假意迷惑东夷，再令其臣服。自私懦弱，不可耻；可耻的是不敢承认。今以东夷公主之血，祭灵官百姓，为东夷公主。你们可知，大皇子并非龙种，他乃是东夷血脉，他差点就成了大燕的皇上。拖下去！我不会认输，东夷人绝不认输。朕所谋划一切，皆是为了立你为后。朕信守承诺，将你所作江山图悬于这大殿之上。这江山图本就是为先皇而做，而你弑君篡位，不配拥有这江山。皇兄能给你的，朕也同样能给。你这一生都被困在扭曲的欲望里，妄图夺走阿燕的一切，你的梦该醒。那便是皇兄的清痕卫。就算朕死，皇兄的血脉也不能活。阿燕，我终于替你报仇，静儿，活下去，还大燕清平之时。回头看，不
曾走远，阴雨